干的猴头菇，你像我这么做一点都不苦，千万别扔了，非常好吃。大家好啊，咱今天做个猴头菇炖小鸡儿。有很多人说这个干猴头啊苦不好吃，说都给扔了，可把我给急坏了。这玩意儿泡发好，一点不难吃。今天咱看看怎么泡发。咱准备这干猴头啊，这前两天我自己晒的，阴天没太晒好，咱给它用水泡上。颜色不好，口感一样是吧？对。这个猴头菇啊，咱是用冷水泡发的，得泡12小时以上。这期间呢，得多换水，能去除这个杂质和苦味儿。这一倒上水不在这飘着吗？它泡发慢，咱就用这个帘子给它压一下，压到底儿，让它全部招上水就行。哦。完，时不常给换几次水啊，勤换水好。在这放着吧。哎，大家看啊，这猴头已经泡3个多小时了，看颜色。呀，这水都这个色了。这个时候它已经软了，然后就这么挤它，挤，给这里边水分都挤没它。完，咱给它换水。哦。每回换水都这样，换个3回2回就行。这个水不要，换新水呗。对。这时候咱就出那个蘑菇香味了，这可好闻了。这个还没泡透，这几个都挺软了，但时间还不够啊，还得继续泡。换上新水，再给它压着，让它充分的招着水，别给它让飘着。接着泡呗。接着泡。昨天泡的猴头泡好了，看啊，泡了10多个小时了。泡到啥样算好呢？这水一点黄色没有了。一捏，你看啊，哎，马上弹回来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样就好了。我是换了3遍水，然后又用那个流水清洗，就反复这么捏，捏完捏的时候就是出来水都清凉的了。这猴头你吃吧，一点不带苦，还嘎好吃。咱开做，咱把小鸡儿剁它啊！这鸡儿也太小了吧？那你咋整啊？这小鸡儿昨天吃我白菜了，上地里好几个，我拿棍子吓唬，我一撇呀，给它打死了。哎呀，这鸡点儿挺背呀。挺背，没寻思能打了，我拿那棍子一撇。油热，把姜高来。还是那句话，炒鸡不放姜，神仙炖不香。把劲儿倒来。趁炒小鸡儿这功夫，咱把猴头撕开啊。这真肉头。小鸡儿炒出香味，加水。把掰好这猴头，给它挤干水分啊，让它没有水分。哎，好嘞，下锅。好了，盖盖焖它20分钟。你这啥也没加呀？啥都不用加，就搁点盐就行。到时候你愿意喝汤多搁点汤，不愿意喝汤收汁儿，老好吃了。这回尝尝你做的猴头苦不苦吧？哎呀，你说你吃吧，干啥？你整啥呀？俩铁钳子。烤2块苞米。哎呀你，这么烧的苞米才好吃呢。上次吃的还是在河边吃的。好了，苞米好了，来给你来一份。哎呀，真好，这啥能好啊，伟哥？马上收汁儿就好了。真甜。真甜，哎，太甜了。就愿意吃这样烤苞米。伟哥，光吃苞米不解馋呢。好了，熟了，开锅看看来，看看。哎呀，巨香啊！大概香，闻着味儿了。稍微带点小汤汁儿，刚好。出锅开饭。真香，这味儿。能吃2碗大米饭。那必须的，你看我特意留点汤。走，开饭。哎，尝尝猴头。跟那个一样啊。好吃。像你这么做是真香。一点不苦，肉头味，刚好吃。
大家有干烧时候千万别扔啊，这白一瞎了。像我这么做一点都不苦，好吃。处理好就没问题啊。嗯。全是那鸡肉汤汁儿，一口爆汁儿。这伟哥这菜只放盐了，你别说还真挺好吃。材料好，不需要太多佐料。